已经大雪节气了，天气雾蒙蒙的，雾霾也日渐严重。给家人的保护，除了空气净化器，还有一款因受寒引起的咳嗽食疗汤，推荐给大家。红枣6颗，用清水浸泡。金桔倒在盆里，用盐搓洗干净，去蒂。用盐搓洗可以有效地去除果皮上的蜡质和农药残留。加清水清洗干净。洗干净的金桔顶部划十字花刀。洗干净的雪梨1个，不要去皮，切成小块。泡好的红枣，用筷子把枣核取出。金桔、雪梨、红枣倒进锅里，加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烧开后撇去浮沫。盖上盖子，转小火煮20分钟。20分钟后，加入适量的冰糖，煮至融化。再加入枸杞，煮2分钟，关火。一款利咽生津的金桔雪梨汤就做好了。金桔和雪梨都有化痰止咳的功效，二者搭配使用，止咳效果更强，还能预防感冒。喜欢的话，你也试试吧。